劳工有福了，劳基法的修正草案呢，今天在这个立法院的院会三读通过，明定这个每周的工时缩减为40小时，也就是全面的周休2日。新法呢将在明年的元旦开始实施，将近会有600万以上的劳工会受惠。新法主要将这个劳工的工时从原定的双周84小时改为单周40小时，而每周的这个工时呢不得超过48小时。公司的出勤记录呢从每分钟开始计算，而且要保存5年。劳工来申请这个出勤的记录副本或是影本的时候呢，这个雇主也不能拒绝。如果雇主不配合呢，将会受到这个9万到45万的罚款。另外，这个固定时数下，劳工照顾家庭可以在1小时的范围内弹性的上下班，对劳工来说可说是好消息。